环节，说我还有点糊涂。鸟儿在头顶把森林叫醒，甜甜空气让我很舒服。天上太阳已红扑扑，看起来很模糊。远处山坡有几棵小树，去年冬眠前我没记住。去草上看落叶，喝着露水靠着树，抬起头踮脚尖，加快我长大的脚步。吹口哨哼着歌，摇摇晃晃找到路。望那海有眼睛，长大的我还有点小糊涂。仲夏夜，夏。别跑！来追我呀！站住！哎呀！保护花豹，国王！国王，我来救你了！你们没机会了。花豹是俺的了，快，我们得把花豹抢回来。跳跳猫上。好样的。别想过俺这关。好险呐。糟了，稳住。跟我抢，你们还不是我的对手。花苞里是不是有美味的蜂蜜呀？熊二，你能不能不要打断俺讲故事？就是啊，好好好，俺错了，俺错了。可是他们为啥要抢花苞呢？因为花苞里有能战胜腐朽国王的秘密。秘密。花苞被抢走了，国王还昏迷不醒。国王不会就这样永远沉睡下去吧？俺们现在该咋办呀？对了，找精灵长老或许有办法。精灵长老？请问精灵长老在家吗？俺们有急事要见他。怎么，长老他不在吗？在是在，长老他……原来在睡觉。长老，你快醒醒呀！俺们的森林现在有危险了，快醒醒，快醒醒呀，长老！醒了。太难闻了。熊大卫士，我们靠他也太不靠谱了吧？就是，这是啥长老嘛？看他那昏昏沉沉的样子。好吧，俺们再想别的办法去。放松心情，你们太紧张了。来，跟着我的节奏动起来。这都啥时候了，还有心情跳舞？放轻松。放轻松啊。你要干什么？长老，俺们的森林正面临着前所未有的危险呢。着急是解决不了问题的，只有让你们心情平静下来，才能看清真相，看到希望。希望？去吧，把花苞夺回来，我在宫殿等着你们。是。快看，俺们到了。这就是腐朽国的入口，准备好了吗？无论如何，俺们都要抢回花苞。
走。陛下，精灵国王留下的这个花苞一定充满了神奇的力量。看上去这不就是一个普通的花苞吗？可我看见精灵国王把全部法力都传递给了这个花苞啊。哦，那我得好好看看。啊，咋样呀？嘘，咱们得分头行动，俺来引开腐朽国王，你们去抢回花苞，待会儿咱们在这里会合，然后出去。嗯，腐朽国王，俺在这儿，有本事来抓俺呢。是熊熊卫士，居然敢擅闯我腐朽国的宫殿。跳跳猫，给我抓住他。快，我们上。好嘞。哎呀，拿到了。嗯，是你们被发现了，快走。休想抢走花苞。俺掩护你，你快走。你们小心。这就晕了。对了，花苞，俺来了。熊大卫士呢？呀，把他给忘了。那我们赶快去救熊大卫士。嘿嘿，人呀！熊大卫士，我们来救你了。别管俺，快走，带着花苞回森林宫殿。可是，俺们不能抛下你不管呀。长老还等着你们带花苞回去拯救森林呢，快走！你们谁也别想走！熊大卫士，快快走，再不走就来不及了。我们把花苞带去给精灵长老。哦，快走！长老，俺们把花苞带回来了。我就知道你们会成功的。哎，熊大卫士呢？熊大卫士为了掩护俺们，还在和腐朽国王战斗。我相信他一定会回来的。长老，给花苞。好，来吧，让我们见证花苞的神奇力量。夏夜，当月亮升上天空最高的时候，月光将赐予花苞绽放的力量，森林将重获新生。不好，是腐朽国王。哼，总算甩掉了熊大卫士，没有了月光，看你们怎么唤醒花苞。他想挡住月光，快阻止他！是。听我口令，发射！冰冻香蕉。嘿！国王真厉害呀！雕虫小技。嘿！好厉害！拼了！来吧！哈！哟呼，漂亮！这，跳跳猫，给我把花苞抢过来！不好，快保护国王和花苞！快快抓住他，跳跳猫！碍手碍脚的，哈哈，花苞是我的啦！糟了，哟吼！什么情况？看熊大卫士的厉害！是熊大卫士！好样的，熊大卫士！你竟然跟上来了！放开，快放开！熊二卫士，趁现在，看俺的！
快！啊！熊大卫士，我叫国王，国王。好吧，我们投降。陛下，你终于醒了！谢谢你们救了我，救了整个森林，谢谢你们，我的森林卫士们！从此，森林便恢复了以往的平静，动物们过着幸福快乐的生活。Yes！ 我就知道一定会赢。哎呀，花豹应该可以给俺变出好多好多的蜂蜜。是的，就是。故事讲完了，大家都回去睡觉吧啊！睡觉去喽。本王也困了。这就完了。国王，刚吃完蜂蜜还没消化呢。这故事还真有意思。终于困了，回家睡觉。重返童真，感受欢乐，随心而动，我们一起出发。去接触才会真实。去感受才是无畏。新年轻，身无畏。方特欢乐世界，方特梦幻王国，方特成就欢乐梦想。在这森林里有一种我最爱的东西，香甜美味，特别让我难以抗拒。苹果香蕉里任何东西都不能和它一比，在我心里有了它就要幸福和甜蜜，就这样抱着蜂蜜一起向前行，再苦再累我也不在意，因为它我就会开心无敌。就这样丢开那种睡到自然醒，烦恼忧愁统统化作动力，舔一口呀，早安，我的蜂蜜，永远。